香蕉跟奇异果加在一起啊，把果汁机打一打，可以治便秘，也不知道真的还是假的。我好像看到了什么东西，跟我有关系。大家早安，你是有便秘？你有？我想说你要有便秘的问题吗？因为呢，其实刚刚倩玲讲的这真的，很多人试过这招，好像真的都还蛮有用。但是你想不到的是，我手上的这一盘生肌肉，可以跟你手上其中一个东西合起来，效果超级好。肌肉跟香蕉或者是奇异果是有什么关系？其中这个，你猜猜看是哪一个？来看看我的图片，我准备了个图片，就是我们的成品图呢，可以变成你看看啊，这么美的一道菜。奇异果入菜去跟鸡丁的意思吗？好美哦！是，它颜色很漂亮之外呢，邀请大家赶快把笔记本拿出来了，因为今天呢就是要让奇异果这水果入菜，准备的东西呢非常的多，而且呢包括说呢，其实除了奇异果啊，还有记忆很好的银杏、白果，这次也都会一起加进来，然后让你吃了之后元气满满之外，还有满满的维他命哦。今天料理送一季请到的是秋香老师。哎，主持人好，大家好，我真的很爱你哦。准备的是鸡腿肉，而不是准备鸡胸肉。其实鸡胸肉也是非常赞，也是很优质蛋白质啊。嗯，那它的脂肪比较低，但是鸡腿肉呢口感会比较好。好，然后我给它一点点的胡椒，好胡椒。然后呢，这里面就是有酒、有盐、有胡椒，对不对？哈，不管你料理肉类或者是海鲜类，你要想要让它的一个原汁原味保存的话，我都会加一点点的蛋液。好，那这个时候呢，就是给它一些的，这个是玉米粉，通通可以哈。所以我们一样是就是油先下锅，对，一定要先热锅哈。我们热锅热到这个热气上来的时候，我们就给它哈一些油。那我把姜先放下来，然后呢，葱的葱白先放下来，葱绿就先不要放哦。这个时候来，我们把这个鸡肉放进来。很多妈妈在做料理的时候啊，跳回秀啊，跳跳的，赶快就是一直去和它。其实呢，你的食材放进去的时候，让它去接触那个锅子的一个高热的一个温度，它的一个肉的蛋白质的香气就会上来，所以这个时候你的肉呢，无形当中就会特别的香。变色的时候呢，来我们把这个红枣加进来，接下来我们要给它这个百合啊，百合下来的时候啊，来我们给这个酒呢是在锅子的旁边哈。呛酒是在锅子旁边，那我们这个百合一定也是要给它煮熟。那什么叫熟呢？就是透明就好了。那如果说你今天我买的这个银杏是生的，没有煮过的话，你这个时候就要下去了，而且还要加水去煮哦。是。好，那我现在要加盐巴，然后呢一点胡椒粉。洗我的时候再把奇异果拌进来，因为我们要维持保持它的维他命 C 跟它的酵素。尝尝这个是奇异果红枣百合鸡丁，虽然说是它是咸的，但是它有一点点甜甜回甘回到的味道。对，那是红枣的作用吗？红枣有甜味，百合也有甜味，再来呢，奇异果就是带着一股淡淡的一个水果的一个酸味在里面，所以这一盘真的会开胃耶。你看你都加的又是白果又是百合又是红枣，非常的健康，也是营养均衡。对，也是很适合我们冬天的时候吃的一道料理。今天谢谢秋香老师喽。果就是那个银杏嘛，说对记忆好，对不对？所以我妈在一天看到我在煮这道菜的时候，她就说：“我告诉你哦，你就要多吃一点，因为现在啊，我们平时一般人在工作的时候呢，就很需要一些记忆力。对，然后加上呢，最近冬天，因为我前阵子小感冒，医师也说要多吃奇异果，奇异果维他命 C 超多，对不对？对，还有维他命 E， 所以其实像这样子的一道菜呢，可以说就是冬天的时候，它还可以补肾气。这么样一道菜就是一个比较特别的地方了，对，而且你想象不到，真的挺好吃。我想象不到，我光是看了我就超想吃。但是我对于你刚刚讲的一句话非常有意见，你说你妈看到你在煮的时候，我不认为是你在煮，好不好？你少在那边骗人了哈。谢谢我们的小厨娘料理 so easy， 回家一定要试试看，也可以上我们的官网这个早安你好的粉丝团，燕莹在上面 PO 了哈，怎么做？刚刚没有记下来，还可以上网去。好，谢谢，好。